今天外面的温度很高啊，5号路。过来处理一个全屋定制的售后，厨房拉篮的轨道更换一下。它现在的轨道在回收的时候声音很大，厂家判定呢是轨道坏了，发了一套新的轨道过来，给它换上。碧桂园十里江山，碧桂园十里江山还是山？十里江山啊！这个单元门在哪里啊？上次是晚上来的，我有点搞不清楚了。太热了，这外面的这个温度跟火炉一样。6号楼1单元。402。哦，电梯吗？还要刷卡，按不了，打电话吧。接电话呀。哎，接电话。哎，你好，帮我按一下电梯。哦，好的，行。好。太热了。哎，你好。
餐巾纸，对。这拿点给我，这上面有油。我们装的时候依葫芦画瓢呗。给我。
板子掉下来了。啊。自己掉的？掉了。自己掉下来了？啊。不可能吧？这个板子这么多螺丝锁在上面。这不可能，我没事把它卸下来吧？它就是这个弹簧不行了，这蹦来蹦去的，这蹦啊这掉下来了。跳板子。现在准备用螺丝来固定，这个里面原来这个螺丝孔不知道能不能锁得紧了，待会儿来试一下。如果不能锁紧的话，就只能把这个板子调个方向，因为这个板子反面反正花纹是一样的。
上来，这个样子。就像往出挪。
吗？对吧？不用。把一个桶给给了，他们不承认了。是的，这一个桶给这个是。
是好的吗？这湿嘛，不得明。你要完全贴上呀？不可能的。不可能的。对。这线是哪个？对，这个看上来的多。看上来这个贴是吧？不明确不得意，不得明，咋不明呢？你这边没得东西拿着。不拿不，肯定我把这里。对，上次开来不是没问题吗？哦，也是把上面挂。上次也是你来的吧？对，上次也是我来，不是没问题。哦。行，那上面你跟他讲一下吧，那个你，我反正视频也发给他，然后你再跟他说一下。你把视频你发给他。对，你已经告诉他调不了。好，再见啊。